朋友们好，我是宾州强哥。今天给这个朋友们分享一下怎样去维修柴油暖风机老冒烟儿不着火这个问题呢，朋友们遇到的很多，但是强哥很少去拍这个视频。来看一下，现在这一个机器呢，让我给拆开了。其实你这样看呢，也看不出什么问题来，看不出什么毛病来。但是呢，它真正的问题都在这里了，都在这个雾化网里边。我把雾化网把它抠出来，然后再换一个雾化网，你看看试试啊。我现在把这个网子把它抠出来，换一个网子。这个滤网呢，这个网子呢，现在基本上都堵死了，所以说它不透气儿，就不着火。这个东西，我要给它换一个新雾化网，这里呢还有这个3个焊点，这个3个焊点不能冲着这个油管，一定要把它转到一边去。冲着油管这一面呢，必须得是光滑的一面，没有焊点的，把它塞进去，然后把它顶到位置，顶到最下方。才可以哈。如果说你顶不到位，它会跟这个燃烧室里边的网连不起来，就不行。OK 了，把它装起来。上起来呗，兄弟，你上我上啊？我快上，我一个手拿住上，一个手拿住这个。你叫着学徒，不和你要钱，不要你的那个学徒费。对。强哥这里又教了一个徒弟，其实人家比咱要高，人家从一生下来就学修摩托车。不是啊？你不是老干家子吗？把这个燃烧室给它固定上，固定上以后，咱们再试一下就 OK 了。这是4个的内流角扳子，把它固定好上紧以后，咱们再把它装起来试一下，应该是没什么问题了。燃烧室、雾化网、点火塞都是很成熟的一些产品，只是说在使用期间，咱们用的柴油或者是质量层次不齐，所以说会出现堵这个雾化网的情况。这样的情况呢，就要把雾化网抠出来，然后你也可以不用更换，可以用这个清洗化油器的清洗机。给呲一遍，给清洗一遍，这样呢也可以，不用去换这个雾化网。你可能是买不到，也可能是找不到，强哥这里是有的是。但是呢，在你没有的情况下，你就用那个清洗剂清洗化油器的喷雾剂，给呲一下，呲干净了再把它放进去，就 OK 了。要把这个点火塞，这是点火塞，换完了滤网以后，把点火塞安装上。咱们这个点火塞，内行人一看就明白是一个高配的点火塞。强哥这里就没有低配的玩意儿。
开始测试。现在开始平稳的启动。咱主要的是测试雾化网这次点火能不能成功。现在油泵开始打油，应该是开始燃烧。OK 了，出现鬼叫的声音了。这个鬼叫叫诡异的叫啊。现在基本上算是正常了。现在这里在打油。OK 了，正常了。剩下毛毛这个出烟口的，这不是。啊，你这个菜的尝着算我的不行了呗？罐头大啊！我操，都烫熟了吧？这里啊。更换雾化网正常的。再一个还有一个小细节，这个细节就是我这个老弟拿来的这个柴暖不是强哥的，然后我一看它的主板就知道这个主板的功率是给的是80瓦，强哥的主板都是90瓦，然后差着10瓦的功率，我的点火塞呢跟它的不一样，所以说必须拿一个跟这一个主板跟它的功率匹配的点火塞，瓦数一样才可以。不然的话，如果说他用上我的点火塞，这个点火塞的温度它是达不到的，达不到1000度的表皮温度。所以说呢，我必须给它配一个合适的配套的，不管是什么样的机器，它正常运转起来，它需要匹配。明白这个意思吗，朋友们？匹配很重要，就是说你的脚是多大的，你要配多大的鞋。如果说你的脚是43的，你配65的大鞋那是不行的。但是你的脚是45的脚，你配40的鞋那也不行。所以说必须让它匹配合适，你才可以把它燃烧起来啊！这都是经验之谈。你哥说对吧？对，反正 OK 不 OK 啊 ？OK。beautiful 不 beautiful？ 啊？对。开个玩笑，其实在这个售后服务这个环节是非常重要的，它必须得经验丰富啊，经验是常年积累下来的，不断反思，不断的改进，不断的思索，并且把它记在心里的一个综合的技术经验。再见，朋友们，我是滨州强哥，强哥的经验非常丰富，可以看强哥的视频，经常的看，点赞是你的给强哥的支持。再见。